台湾师范大学美术馆最近是参台语团体台语老强学团合作，安排志工用台语导览的方式来小解艺术展览。第十三时也有另外一场。你看到灯光，刚刚是这个。导览老师透过大巴肚，予囡仔观察甲感受。伊讲过去囡仔较罕得去美术馆，大人惊因像鸭听雷，但其实用技术来思考，嘛通发现囡仔人毛因的体会。要安怎？和囡仔互动，会予因感觉讲，哦，美术馆是囡仔人就会当来的所在。我会予因一寡问题，予因一寡思考的方向，啊，因会当练习表达因家己的想法。因为拄好是师大百冬校庆，展览展出119个历届校友的百外件特色作品。导览老师讲，即届师范大学美术馆特别甲台记路强合团来合作，头家用台记导览的方式，小届美术作品，就是要予台记囡仔嘛通有适合活动的所在。你有看到四角形哦？啊，看起来有像路无？哎，嘛有像呢。有这边较特别，就是讲，因为可能有一寡技术是较专业的，嘿，啊，这部分因为我嘛袂晓，所以我嘛是要来遮学安尼，对咧听，对咧学安尼。台语路剧合团表示，因一直咧找通和台语家庭做伙来参与的活动，即个来到美术馆，官方嘛表示，13有另外一场台语导览，未来嘛希望透过这种方式，和台语搁较落实伫生活当中。记者陈柏霖、邱凯台北采访报道。